秋天总咳嗽，3味草药止咳化痰。很多朋友啊，一受凉就开始咳嗽，特别是秋天的风一吹啊，就咳得特别厉害，夜里也经常咳，痰特别多且清晰白色。这类情况啊，大多是风寒侵袭肺部所引起的。我们可以试试这个办法，就是取生姜、紫苏、陈皮各10克煮水喝。其中生姜呢能解表散寒，紫苏能行气宽中，陈皮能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它们搭配在一起啊，适用于风寒侵袭肺部引起的咳嗽、痰多且清晰等情况。平时呢，大家也要多注意做有氧锻炼，训练一下自己的心肺功能，更有利于抵御风寒的入侵。大家学会了吗？